串激式电动机92年统测。有一台串激式直流电动机，电输电阻为 0.2 欧姆，场电阻为 0.3 欧姆，外接电源电压为200伏特，且省略电刷压降。已知电输电流为80安培时，转速为640 rpm。若转矩不变，且希望电动机之稳态转速改变为400 rpm 时，则场电阻应改变为若干。T 等于 K Y I A。题目说转矩不变，则 Y 不变。IA 不变 ，IA 不变则 IS 不变 ，N 等于 EV 除以 KY，Y 不变则 N 正比于 EV。根据正比公式 ，N1 比 N2 会等于 EV1 比 EV2。计算过程，答案为 1.05 欧姆。